从三字经了解中国文化啊，这好几讲了好几集了。三字经当时给古代小孩子啊，看的啊，但实际其实就是一个中华文化啊，中国文化啊，中华文明的一个缩影啊，也可以是一个简单的有关于中国啊，中华文化的一个简单的百科全书啊，这样子。当然了，光是看意思有些太简单了，所以我都会加以说明啊。那我还是先把前面啊讲解过的快速念一遍啊。当然这方面你如果没有耐心就跳过去吧 ，YouTube 你随便拉嘛，可以跳过去嘛。前面讲的先简单念一遍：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苟不教，性乃迁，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昔孟母，择邻处，子不学，断机杼。窦燕山，有一方，教五子，名俱扬。养不教，父之过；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子不学，非所宜；幼不学，老何为？玉不琢，不成器；人不学，不知义。为人子，方少时，亲师友，习礼仪。香九龄，能温席；孝于亲，所当执。荣四岁，能让梨；孝于长，宜先知。首孝悌，次见闻；知某数，事某文。啊，一而十，十而百，百而千，千而万。三才者，天地人；三光者，日月星；三纲者，君臣义，父子亲，夫妇顺。曰春夏，曰秋冬，此四时，运不穷。曰南北，曰东西，此四方，运乎中。曰水火木金土，此五行，本乎数。十干者，甲至癸；十二支，子至亥。曰黄道，曰所禅；曰赤道，当中泉。赤道下，温暖极；我中华在东北。曰江河，曰淮济，此四渎；水之济，曰带华，松横衡。此五岳，山之名。曰士农，曰工商，此四民；国之良，曰仁义，礼之信。此五常，不容问。地所生，有草木，此植物片水陆；有虫鱼，有鸟兽，此动物能飞走。稻粱熟，麦黍稷，此六谷人所食。啊，之前打错啊，这边跟着。马牛羊，鸡犬豕，此六畜人所饲。曰喜怒，曰哀惧，爱恶欲，七情具。青赤黄及黑白，此五色目所视。酸苦甘及辛咸，此五味口所含。山椒香及辛朽，此五嗅鼻所嗅。刨土革木石金，丝与竹乃八音。曰平上，曰去入，此四声以调谐。高曾祖父而生，生而子，子而孙，自子孙至玄曾，乃九族人之文。父子恩，夫妇从，兄则友，弟则恭，长幼序，友与朋，君则敬，臣则忠。此十义，人所同，当顺序，勿违背。转其衰，大小公，至司马，五服中。礼乐射，御书数，古六艺，今不惧。为书学，人共尊，即释字，讲说文。有古文，有小篆，隶草记，不可乱。若广学，聚其繁，但略说，能致远。凡训蒙，须讲究。详训古，明句斗。为学者，必有出小学中之四书。论语者二十篇，群弟子，记善言。孟子者七篇止，讲道德，说仁义。作中庸，乃孔极；中不偏，昏庸不义。作大学，乃曾子，自修齐至平治。四书熟，孝经通，如六经，始可读。诗书易，礼春秋，号六经，当讲求。有连山，有归藏，有周易，三易详，有典谟，有训诂，有释命，书之奥。我周公作周礼，著六官，存治体。大小戴著礼记，述慎言，礼乐备。曰国风，曰雅颂，号四诗，当奉咏。诗既亡，春秋作，欲褒贬，别善恶。
三传者有公羊，有左氏，有谷梁，今季名方独子，错其要，记其事。五子者有荀阳，文中子，及老庄，金子通，读诸史，考世系之中史。自西农至皇帝，号三皇，居上世。唐有虞，号二帝，相集训，称盛世。夏有禹，商有汤，周文武称三王。夏传子，家天下四百载，迁夏室。汤伐夏，国号商六百载，至纣王。周武王是朱纣，八百载最长久。周彻东，王刚坠，称干戈，上游说。啊，也可以念游说啊，是春秋中战国五霸强七雄出。嬴秦氏是兼并传二世楚汉争。高祖兴汉业建，至孝平王莽篡。光武兴为东汉，四百年终于献。魏蜀吴争汉鼎，号三国弃两晋。啊，我们继续再看啊。那这一集开始啊，上次讲到啊，这个啊三国嘛，东汉末年啊，魏蜀吴三国。宋齐晋梁陈陈为南朝，都金陵，北原魏，分东西，宇文周啊，宇高齐啊，这个啊，他这个晋朝写的比较简单了，就是晋朝的时候是因为他有分西晋啊，再分东晋啊，以前有时候东啊西东跟西嘛，南跟北嘛，就是迁都啊。啊，前面在西就是西汉嘛，后面迁往洛阳嘛，从长安啊这些迁往往东迁，就是前面叫西嘛，啊后面是东嘛，那要么就是南宋啊北宋啊，当然先有北宋啊，叫南宋这样子啊，所以古代是这样子啊，所以我们中国的房子啊，说坐南朝北啊，坐北朝南，坐东朝西啊，很乱。反正就朝南就朝皇帝啊，你在皇帝东边啊就坐东朝西嘛，你在皇帝的南边就是坐南朝北嘛，就是你这个屋主啊、员外啊、大官啊或退休啊，反正你坐在家里啊，你坐在家里，你面对的啊大门就是要看对着啊对着首都啊，是坐东朝西、坐南朝北这等等是这样的啊。就经常有西晋东晋啊，可是晋朝的时候中国发生的就是五胡乱华啊，就是有五胡十六国，也就是西晋在前面啊，东晋在后面啊，这是大概中原啊，就比较偏南方地方啊，北方的话就是胡人啊，所以我们讲五胡十六国就是发生在啊西晋东晋的时候啊。晋朝的时候啊，你看啊，我们说宋齐晋梁陈陈为南朝啊，都金陵，北原魏，分东西，宇文周，宇高齐啊，这个看不懂啊，哎，这样看起来这个到底什么叫宋齐，到底是一个东西啊，还是宋跟齐啊，有什么啊，梁跟陈有什么东西啊，到底是姓还是人啊，还是国名啊，啊是叫南朝啊，啊然后都金陵啊，金陵在哪里啊，是金陵女中啊，金陵大学啊，都有啊。但是不是啊，不是讲那个啊，然后什么北是北方什么意思啊，原又是什么东西，魏又是到底原魏一个东西两个东西啊，又分东西啊，宇文周啊，宇文周什么东西啊，这个看完全看不懂啊，但实际上很乱嘛啊，就是我们基本概念就是晋朝的时候就是啊，不管是西晋东晋，就是比较是中原比较偏比较南方了啊，就是以长就是啊，以长城来讲比较南方啊，那北方就是胡人嘛啊，因为胡人大部分当然了啊，胡人不止我们一般讲胡人是北方啊，那还有东边啦、啊、还有西边啦、啊、还有南边啦、啊、南边就是啊什么百夷人啦 啊这个彝族啊、苗族啊啊什么什么什么族啊都有啊，但是北方的啊胡人比较强，匈奴嘛啊，当然还有契丹啦、啊、还有女真啊。所以这个意思就是晋朝说有五胡十六国嘛，就是北方的啊，也叫五胡乱华啊。但我们说那当然南方就是晋嘛啊，先是西晋嘛，后来东晋嘛，就是中汉人嘛啊，那北方就麻烦了啊。那北方呢啊，就是有五胡啊，什么叫五胡啊，匈奴啊
啊，这个桀啦、鲜卑啊、氐啊、羌啊、五胡啊，但是它总共分为十六国啊。那可是你说十六国太乱了啊，那十六国啊，这边要念一下，这个没有人记得住啊。啊，除了历史学家以外，这时候我们就唱名一遍啊，就是前面是国名嘛，但是你说它都是什么东南西北啊？因为燕，春秋战国燕嘛啊，都有燕嘛，有汉嘛啊，有秦嘛啊，所以这个会搞混，所以叫。所以常叫东南西北秦啊啊，或者后汉、前汉啊这样子，啊，就是跟那个古代的大的族啊，这个汉唐啊、晋啊、魏啊这些，把它区分开来啊。所以包括前赵的刘渊，后赵的石勒，前燕啊的慕容桓啊，你看都有加个前后嘛啊啊，这本赵的话就是春秋战国的赵嘛啊，燕有燕嘛。还有汉有汉朝嘛，后燕的慕容垂，他是什么时候姓慕容啊？慕容就鲜卑人啊，鲜卑人啊，鲜卑人是匈奴人的一支啊，匈奴是比较大族啊，这个分好多种啊。北燕慕容盛，他都姓慕容啊，都鲜卑族啊。啊，所以那个时候北方就是两个族最大了，一个匈奴族啊，一个鲜卑族，像刘渊就匈奴人啊。南燕慕容德啊，前秦啊。蒲弘啊，他前秦最有名是苻坚嘛啊，这个淝水之战到苻坚，后面这边是开国之君啊。后秦姚玉仲，西秦杞夫国人，这一看就是番邦的名字嘛啊，就是胡人名字啊。陈汉李特啊，像这种，但这种不一定是汉人啊，有的是汉人。你看张轨嘛，前梁张轨李特啊，有两种情况。第一个他真的是汉人啊，像陈汉就汉人嘛，他国号为汉嘛。那可是另外一种就是皇帝啊，赐姓啊。所以他还有另外一个胡人的名字啊，所以不一定啊。后来吕光啊，当大部分这种名字就是汉人啊，但少部分就是啊、是皇帝赐姓他汉名嘛。啊，这个像安禄山嘛，安禄山也赐姓嘛，他本来就胡人嘛。啊，西凉李高啊，南凉突法无故啊，像这种没有汉的名字啊，就是一看就胡人嘛。啊，北凉啊，沮渠、蒙逊啊，这都是胡人嘛。大夏赫连勃勃啊，这些啊，就是叫十六国啊。当然有个顺口溜了啊，顺口溜这边没有拿起来，就是这样子啊。就是晋朝的时候，就是五胡十六国啊，北方有十六国就很强盛了。啊，然后那个西晋、东晋啊，西晋司马家嘛，司马懿是开山祖司马，但是儿子司马昭也没有称帝，到孙子啊司马炎才称帝啊，就是篡位啊，篡的曹操他的这个第四代、第五代啊。那分西晋、东晋啊，结果到了东晋的时候啊，被南宋刘裕啊，刘裕这个宋啊，就是宋啊，就是宋。但是简单讲啊，就是讲这边是一方面讲五代十国啊，这个但是它其实是晋朝就是被啊宋取代，然后宋起梁陈，就是南北朝了，就把五胡十六国当成北朝啊。啊，南朝的话这个倒不是，这个写错了，不是五代十国啊，这个写错了，这是进入南北朝啊。这个五代十国呢是梁唐晋汉中的后面啊，这边南北朝就宋齐梁陈啊，就南朝北朝就五十六国，简单讲是这样子啊。所以晋朝西晋嘛，然后接着五胡乱华以后啊，就变成东晋，然后最后被南宋刘裕啊，就这个宋啊，至于其他的宋齐啊，所以他南朝嘛分宋齐梁陈啊，这个继承嘛啊，就这个倒无所谓继承嘛，主要这样宋齐梁陈就南朝四个朝建都都在南晋啊，就你看嘛，这边为南朝嘛，都是建都金陵就现在南京啊。所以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啊，除了这边是东晋之后啊，进入中国的叫南北朝啊，当然南朝有四朝啊。啊，北朝就五十六国，也是打来打去，最后变五十六国变十五国、十四国，就慢慢变少了。那这边要特别提的，这我们一个中文称叫衣冠南渡啊，就是西晋东晋之交交替的时候啊，就西晋到东晋那段时间嘛、啊，因为那时候北方的胡人很厉害，会打仗啊，就是跟西晋在打啊，那后来
西晋打不过啊，灭亡了啊。当然那时候还有八王之乱啊，自己一方面晋朝自己内讧啊，八王之乱，一方面胡人又往南打啊，所以天下大乱。中原地区发生了第一次啊，中国历史上有三次衣冠南渡，就民族大迁徙啊，民族大迁徙。那为什么叫衣冠南渡啊？啊，第一个它就是大概从黄河流域啊往长江流域跑啊，所以中华文明是从迁徙啊，文明的发展从西向东，从北啊向南啊，那这边就是从北向南，就从黄河流域啊，黄河流域啊就是五湖啊，他们进入长城以内嘛，攻入长城，然后开始到黄河流域啊。那汉人打不过嘛，就是从黄河流域那边往长江跑，就是往南嘛，叫衣冠南渡啊，要过河嘛啊，有的要过黄河嘛，最后到长江嘛。那时候珠江还没有，珠江是后面啊。为什么叫衣冠呢？就是士大夫嘛，这老百姓跑的话，大家不管嘛，古代的老百姓没地位嘛，就皇帝也跑啊，贵族大臣啊什么都跑，他们就是啊衣冠，我们叫衣冠楚楚嘛啊，就是。啊，衣就是衣服嘛，冠就是帽子嘛，就是这个一般老百姓有了衣服穿就好了，不要赤身裸体就好。那大官啊，这个贵族啊，一定啊啊，衣服很讲究啊，穿什么五颜六色的啊，这个啊材质很好啦，这个啊衣服嘛，官就是要戴帽子啊，各种有各种各色各样的官，就是衣冠啊，就表示啊这个很讲究的衣服啊，很讲究的帽子，就代表贵族。那贵族一动呢，那就什么？因为呢，他没有话语权嘛，啊，这就是贵族难度。那贵族难度，当然啊，军人也跟着走啊，老百姓嘛，老百姓说，那皇帝去哪里，我们跟着哪里嘛，或者王公大臣嘛，因为他们都有包衣嘛，都有这个布曲嘛，啊都有自己的佃农啊这些啊，在衣冠难度，这是第一次的，就民族大迁徙啊。所以这边我们顺便讲啊，说为什么说到了现代啊，现在你说什么有些电影明星啊，因为汉朝啊，正统的汉人就是不好看啊，汉人不好看啊，就为什么呢？单眼皮，单眼皮怎么好看？塌鼻子，塌鼻子怎么好看？不好看。厚嘴巴啊，也不好看。大饼脸，就有点蒙古啊，所以外国人称那个汉人是蒙古种啊，蒙古过来的，蒙古就大饼脸嘛，啊，所以。汉人不好看啊，就是这种啊，可是为什么说啊，有电明星啊，有电明星啊，鼻子好高啊，啊眼睛好大 啊嘴唇好薄啊，脸尖尖的 啊或者是个子高啊，胡人啊，就是跟胡人，因为这个民族大迁徙嘛，啊，这个五胡是要攻进来，那一定是啊，就是两边会通婚嘛，有的是强迫的，有的是自愿的，就是贿选，就汉人白长得不好看，而胡人嘛。啊，胡人嘛，北方人啊，个子高一点嘛，轮廓深嘛，尤其你到新疆那边看，哇，这个美女啊，这个啊，个子高不高是另外一回事啊，这是每个轮廓都很深啊，你到中亚那边去都很深啊，迪马西啊，什么什么哈萨克那边啊，那在中国的部分，你看新疆嘛，啊，蒙古是土一点，蒙古是大饼脸，可是你到新疆啊，维吾尔族，哦，好漂亮，好漂亮啊。啊，中国东北女真啊，女真也是，你看那个那英啊，还有甄妮啊，那个鼻子都很高啊，就是胡人啊，所以现在很多明星啊，也不要去问，也不要说前面八代、十代、二十代，就大概啊，反正像你看明星啊，大部分我看绝大部分，因为他不是汉人的脸嘛，汉人的脸当明星，我说这个单眼皮，塌鼻子、厚嘴唇什么好看。就是混到胡人啊，自己说混到匈奴，混到鲜卑，混到鲜卑，混到女真啊，就漂亮。那说混到那个蒙古人就不怎么样了。问大饼脸嘛，你看那个这个帝王之身啊，韩磊，韩磊也是大饼脸嘛啊。要混到啊，混到女真啊，像甄妮啊，什么那英啊这种，就是脸尖一点嘛，轮廓深一点。好，混到新疆，新疆也漂亮嘛。那南方有的也漂亮嘛，你看宋祖英，她也不是汉人嘛，啊，至少那个脸呀，脸蛋不错嘛，所以这个发生了中国地一共发生三次啊，民族大迁徙啊，第一次就发生在东晋之交啊，这五胡乱华的时候，然后这个东晋啊，到后来不行了啊，就是一定是啊，这有前面有八王之乱啊，自己内部啊八个皇兄弟啊打来打去啊，啊，结果打赢了。变成东晋啊，他也守国都也迁了啊，然后后来又不行了啊，不行就是被这个南齐的啊，直接萧道成啊灭掉南宋啊，就这边讲的啊，宋啊，那
他前面还有一个啊，这边啊，这边宋啊，这边宋是刘裕啊，先是刘裕啊，本来是一个大官啊，然后灭掉，然后刘裕呢啊，接着没多久啊，又被宋啊，你看宋齐梁陈啊，那为什么全部都加个南呢？因为这个这个是南边嘛，因为以前有齐嘛，春秋有齐嘛，有梁嘛，有陈嘛，所以这样子搞混嘛，不然是陈的话一大堆，宋一大堆，是这样啊，前后啊，左右南北啊，这样子，所以南朝全部加个南字啊，宋齐梁陈啊，就南宋啊，就不要跟春秋战国的宋混在一起啊，所以南宋的刘裕啊篡位了、啊，篡了这个东晋啊。因为先是西晋嘛，先是西晋在东晋嘛，东晋被南宋刘裕篡掉，那篡掉没多久呢，又被南齐的啊，南高祖啊，南齐齐高祖啊，那后来史学家叫南齐高萧道成啊，又灭掉南宋，啊，又没多久啊，所以这个南朝啊变得很快，梁武帝嘛啊，梁武帝有名嘛，就是大魔啊以为渡江去见他，然后说他没有功德嘛啊。就萧衍了，萧衍就说、哦、我盖了很多庙，我的功德很大嘛，我信佛嘛，就没想到这个西域来的啊，从西域过来，就从那个印度过来的这个大魔就说没有一点功德都没有啊、哦，这个盖庙没有啊，所以你说现在佛教徒啊、释迦啊什么佛光山盖一大堆啊，如果说现在大魔碰到了啊这个释迦他们没有功德，没有功德，因为他对萧衍梁武帝就讲这个啊，萧衍后来饿死了，很惨啊。取代南齐啊，然后南陈武帝啊，就叫陈武帝了 啊，叫陈霸先就灭了啊，所以这宋齐梁陈啊取代东晋，这叫南朝啊。以上史称南朝，这有点复杂，但我们简单嘛，就是分南北嘛啊，南本来是东晋嘛，东晋就被啊宋齐梁陈陆陆续续啊这样子啊转移政权就转移了啊，这样比较简单，南方。南北朝嘛，南方就宋齐梁陈嘛，啊，北方就十六国嘛，啊，就是十六国是有五个胡人，匈奴、羯、鲜卑、氐、羌啊，这样子啊，这样就稍微清楚一点。所以这十六国这边啊比较复杂啊，这一大堆国号啊，一大堆开国的，那后面还有陆续皇帝，所以这个是很复杂的一部分。当我们用最简单的方法啊讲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以上史称南朝，就宋齐梁陈啊，实际上每个都加个南字啊，实际上统治中国南方，啊。然后你说北方有这个五胡十六国啊，太复杂了，后来就简单了啊，这边简单了。所以当时中国北方啊，啊，它是胡人的天下嘛，五胡十六国。但是后来打来打去啊，大的吃小的，大的吃中的，中的吃小的，中的又被大的吃掉，一定是这样子嘛。就来最有实力就叫北魏啊。北魏啊，就是慢慢的啊，这16个变15个、14个、13个、8个、7个、6个啊，最后最强的出现了啊，逐鹿中原嘛啊，这胜者为王嘛啊，就最后最有实力叫北魏啊，北魏道武帝拓跋圭啊，这是鲜卑人嘛，拓跋嘛，乃鲜卑族人嘛，但是他又是汉朝的将军名将李陵的后裔啊，你说李陵是汉人嘛？啊，这是这鲜卑人嘛，啊，这混血嘛，李陵又娶了鲜卑的女的嘛，啊，生儿子，儿子搞不好又娶什么东西啊，所以等于是啊，他有这个汉人的血统，啊，但是他主要是因为那个像有讲我八分之一是什么人，美国最麻烦了，美国当讲开玩笑讲难听就都杂种嘛，因为你看美国名人啊，什么美国的啊，什么总统啊、部长啊、影星啊、科学家。美国人讲，这是美国嘛？我有1/4的英国血统，我有1/8的法国血统，有1/10的德国血统，甚至有苏俄血统、意大利血统啊，就这样讲嘛，就没有纯美国人嘛，纯美国就印第安人嘛，那印第安人现在也有很多通婚的嘛，所以现在也很少纯种的汉人嘛，因为五胡乱华这东西后面还有，然后呢啊，这个是北魏。本来最强啊，可是后来窝里反啊，里面分裂啊，北魏就分裂为东魏、西魏啊，就是孝敬帝是东魏啊，孝武帝是西魏啊，你看又变成本来魏最强嘛啊，就基本上他已经统一北方了，五十六国统一了，哎，但他里面分为东魏、西魏啊，然后呢，
所以我们这一般啊，这个教科书啊，这个南北朝五胡乱华头就昏了啊，五胡乱华什么一大堆名称啊，稍微记了一下，啊、什么又北魏又跑出来，啊，什么北魏又跑出来，东魏西魏，什么东魏西魏怎么又跑出来，北齐北周啊，因为北齐干掉了东魏，北周干掉了西魏啊，所以到时候北方都不讲了。啊，到时候就被北齐北收啊，所以他分三个阶段，第一个叫五胡十六国很乱嘛，啊，第二个单纯一点啊，就是魏啊，北魏哦，这最单纯啊，但是他又分又分为这个这个东魏西魏啊，哎，这个但是后来那这过程都不管了，到最后也都不管了，就是北齐北收了啊，五胡十六国到最后就变北齐北收，因为北齐啊继承了东魏啊，北周继承篡掉了啊西魏啊，这到最后嘛。就南方就宋齐梁陈嘛，啊，北方就是啊北齐北周，啊，这样子就简单一点啊。北齐是文宣帝啊，高阳姓高的哈，北齐反正最后北方就一个姓高啊，他讲是讲姓高啊，都胡人了啊。那宇文嘛，就宇文是胡人嘛。那北周啊，就是闵帝啊，周闵帝或北周闵帝，宇文举啊，就是生下一个姓高的啦啊，都胡人了啊，这是汉名嘛。然后姓高的跟姓宇文啊，这样子继承东魏西魏，就前面五胡十六国都不管了啊，北魏不管了，东魏西魏都不管，就分剩下北齐北周啊啊，所以这个，所以我们说南京啊叫做六朝古都，或叫六朝京粉啊，基本就是很繁华啦，就是莺莺燕燕啊，这样唱歌啊，作乐啊。啊，所以南京啊，一共是六朝古都，因为以前最早嘛，啊，最早就是西安嘛，就是古代的长安嘛，然后东边到洛阳嘛，啊，然后这个衣冠南渡以后又到这个南京嘛，啊，然后那个还有一些宋朝又到了什么开封嘛，啊，汴州嘛，啊，这些，但这些都是啊，古代常常当都城的啊，所以。六朝古都，六朝基本就是有六个朝代或六个国家啊，国家就朝代嘛，定都于南京啊，就现在南京啊，当时不叫嘛，南京名字很多啊，啊什么石头城啊，那健康啊，金陵啊，一大堆名字啊。当后来有金陵大学啊，中国金陵大学、金陵女中啊，什么金陵学校啊，一大堆这种用金陵啊，就是反正金陵啊、健康啊、石头城啊，都是南京啊。啊，到太平天国叫天津啊，这但是不是我们现在讲的那个天津，是这个津啊，就包括东晋啊，东晋是中国第一个定都南京的啊，西晋就不是啊，然后孙吴啊，孙权啊，孙权不是第一个在南京，后来迁都到南京，然后南朝宋齐梁陈六朝嘛，啊，东晋嘛，孙吴嘛，啊，宋齐梁陈就六国嘛，或六朝嘛，啊，讲六朝古都嘛。因为都是古代嘛，啊，那这都很繁华嘛，都精粉啊，啊，所以这个比较复杂啊，所以我用比较简单的方式啊归纳起来啊，但听得懂就听得懂，听不懂还是觉得很复杂啊。代至隋，一图语不再传师统序，唐高祖起义师，除隋乱啊，创国基。啊，那你说南北朝怎么样呢？南北朝就是最后剩下三个嘛，一个就是宋齐梁陈的陈嘛。啊，宋齐梁都被干掉了，那北方就是啊，就是北齐北周嘛，就剩下三个，北方剩两个，南方剩一个，最后陈嘛啊。这个隋朝啊，因为后来全部都被干掉了啊，被隋文帝杨坚干掉了。那隋文帝也算是胡人啊，都是汉胡混血啊，他是隋文杨坚是北朝的啊，不是南朝的啊。啊，隋朝是隋文帝杨坚所创啊，他先灭了啊。南朝最后一个南陈啊，陈霸先他的后代被灭掉，然后又统一北方啊，统一北方又是统一，就是灭掉了这个北齐北周啊，一统江湖啊，全国就基本上统一了、啊。说基本上是因为还有一些小的诸侯国啊，小的就不管，就基本上统一了。啊，这个土语啊，土语就是天下嘛啊。一就统一嘛，统一土语，统一天下嘛，到隋就隋文帝杨坚嘛，统一天下就不再传了啊。师统序啊，这个字就有点乱啊，就是你说不再传的就是一个皇帝啊就没了啊，不是他传了，就是传位一次就不再传了啊，所以不再传不是说就他一个人就没了，
他只传一次就不再传啊，是这个意思啊，所以文字上有点拗口啊，啊，就是不再传，只传一代啊，就不再传啊，就没有第三代，因为杨坚嘛，传给隋炀帝嘛，那昏君嘛，这个杨广嘛啊，然后但是他其实还有传第三，但那是第三次等于就被灭掉，所以一般历史上就说第三次就不算了，就只传一代就不再传，因为昏君嘛啊，大兴土木嘛，征高丽嘛，搞得这个天下大乱嘛，石统绪就是失了正统啊，然后那个啊，你看由于隋文帝传位于昏君隋炀帝，天下大乱。唐国公李渊嘛，就李世民的爸爸，起兵太原，他是镇守太原啊，那些都有胡人血统啊。啊，李世民当然是汉人了、啊，可是他们就是母系那边啊，常常娶胡人啊，所以都是一半一半啊。李渊开始就有一点啊，到了李世民要更多啊。然后这个后面啊，所以那个时代啊，都有胡人血统，像李太白啊，就是。啊，李白嘛，啊，他这个字太白嘛，也是胡人嘛，啊，也是胡人啊，也是汉胡杂交的啊，取代了隋朝。那这边有个梗啊，就是隋文帝是不错的，那他有个太太伟大，他太太叫独孤皇后啊，所以他的皇后很贤惠。然后唐国公儿子李世民的太太啊，长孙皇也是很优秀啊，这两个都很优秀，而且。杨坚比李世民更厉害啊，两个太太都很厉害啊，两个都是独孤就是胡人，他太太独孤皇后就是胡人，那李世民太太啊，长孙皇后就是汉胡杂交，但杨坚更厉害，为什么呢？啊，他可以娶很多太太嘛，皇帝娶他都没有啊，当然还有一些其他太太啦，什么妃啊什么，但是他基本上只要。这个独孤皇后啊，那李世民呢，还有生很多儿子跟其他的生啊，所以这个杨坚呢、啊、情有独钟啊，然后他有点怕太太啊，李世民倒没有怕太太啊，只尊重啊，但杨坚有点怕太太啊，太太但是很贤惠，讲究道理啊，是这样子。那本来是太子啊，这个杨勇啊，太子也不错啊，可是他的二儿子隋炀帝啊，这个杨广太厉害，很会装。哦，爸爸妈妈生病，哦也不睡觉，哦、然后也不解带啊，伺候父母啊，很听话。哦，所以后来就觉得啊，然后他又造谣生事啊，哥哥不好啊，所以杨坚就被糊弄了啊，所以传位给本来是太子是哥哥了杨勇啊，就被骗了，传给杨广。那杨广一开始隋炀帝一开始还不错啊。到后来这个权位稳固了以后，就开始胡搞瞎搞啊，就开始啊喜欢打仗啊，然后但是他是有见识啊，隋炀帝基本上他不能算坏人啊，他是有心要治国啊，你说出兵征高丽啊，他想统一天下嘛，你说他开凿，所以中国大运河就是南水北运啊，因为以前北京缺水嘛，就是南水啊，长江那边水很多嘛，南水北运啊。因为那黄河的水也不太能喝嘛，所以叫黄河嘛。那长江啊，长江水可以喝嘛，就开凿大运河。也就是说，把这个长江的水啊开凿，因为大运河是直的啊，是从南到北啊，当然要好多条啊，所以那个建设很好。可是它的缺点就是太急功好利了啊，就是建设做的太急，那老百姓跟不上嘛，受不了，老百姓穷啊，就天下大乱了。然后唐国公他也是贵族嘛，一个哎那不行啊，那然后隋炀帝到晚年了、啊、又喜欢玩啊，喜欢美女到江南去玩啊，玩得很高兴，可是劳民伤财嘛，就天下大乱啊，群雄并起啊，农民起义，所以唐国公就看不行啊，然后下面部下也说哎我来拥立你起来，那时候不止李渊啊，李渊只一个，那其他有点兵权的、啊、或农民啊，就是纷纷起来了，隋炀帝昏君啊，天下大乱，老百姓吃不饱，天灾人祸啊，就开始啊，取代隋朝，但是他是经过一番的斗争以后才取代隋朝。你看，隋末由于天下大乱啊，然后隋炀帝那时候在游江南嘛，就不想回去了啊。那部下就说：“现在天下大乱啊。”那隋炀帝说：“啊，国家也烂了，没办法，我就最后玩几天吧啊，就在江南，就不想回去了啊。”所以就被他的部下大将推宇文化及把干掉杀掉了啊，把隋炀帝杀掉了。那但是宇文化及没多久也被杀掉了，因为已经乱掉了。
然后隋末有一天下大乱，群雄并起啊，除了唐国公啊、李渊他后来儿子就是李世民嘛、唐太宗，还有萧显称梁王。啊，魏公啊，这个没有称王，这个写错了啊，这是李密啊，李密啊，他不敢称王啊。郑王王世充啊，啊，王世充被李世民干掉了啊，所以那个少林寺啊，李连杰演的啊，有演着李连杰是少林寺僧嘛，去打这个王世充啊，啊，里面也写王世充啊，武功天下无敌，好厉害，那是胡白的嘛，所以电影电视没办法，王世充他是老板，老板他写。他叫下面大将去打架，他干嘛自己嘛还要挥刀舞剑的，哪这回事嘛，大将也没有自己打嘛，大将是指挥嘛，啊，所以很多小说啊，三国演义什么东西哦，都是大将上去打，那是怎么可能嘛，一定兵啊或者是什么什么校级军官嘛，小将上去打，哪有国王下去打，哪有这个大将嘛，大将一定是在坐在后面作证的嘛，就是电影的没办法啊，都是两边大将一打，哦，赢了就赢了啊，打赢了失败大将下面士兵就跑了，打仗哪有这样子，一定士兵冲第一个嘛，大将坐在后面看嘛，这种电影胡白啊，说王世充武功高得不得了，胡说八道啊，长乐王窦建德啊，西秦霸王薛举啊，梁王李轨啊，你就像如果两岸发生战争，你说台湾什么参谋总长会拿枪自己冲第一个吗？不可能嘛，这打后方嘛。你说中国解放军什么军区司令啊，什么哪里啊，军区司令啊，不管飞机会不会空军总司令自己驾飞机过来？那不可能嘛，海军总司令自己开着航空母舰啊，山东号两人就过来，不可能嘛。啊，陆军什么啊，要登陆作战，总司令嘛冲拿枪冲第一个。是吧，胡白瞎白嘛，电影搞不好又演他冲第一个啊。汉东王刘黑队啊，这个字念对啊，杨可汗啊，或者定阳天刘武周啊，当然最后啊李渊打赢了啊，因为什么呢，李世民特别会打啊，当李建成也可以啊，太子差一点，我觉得李世民特别会打啊，文臣武将一堆啊。二十传三百战啊，梁灭亡国乃改，梁唐晋即汉周称五代啊，皆有由啊。所以这个五胡乱华两次嘛，前面那个真的五胡乱华就是五代，这是南北朝嘛。那这边第二次也是五胡乱华，这边就是梁唐晋汉周，这叫五代了 啊。所以南北朝南朝啊，就四个啊，宋齐梁陈。那五代十国嘛啊，前面是。五胡十六国啊，这边是五代十国啊，所以这个比较难分清楚啊，希望听得懂啊。就是传二十代啊，就是因为唐朝嘛，李渊称帝了嘛，唐高祖嘛，然后没多久老了死掉，就换啊这个李世民嘛。当然本来是太子是李建成嘛，所以这边呢本来要传位给李建成，可是李建成功劳不够，然后他二儿子李世民特别会打。啊，就变功高震主啊！所以李渊那时候说怎么办呢？啊，这个我太子是要给李建成啦、啊，可是李世民的功劳特别大，啊，这又封为秦王啊，就在那边不知道是该怎么办。啊，结果呢，啊，太子李建成跟他弟弟李元吉受不了，就说我们这个为了这个怕有变数啊，想把弟弟李世民干掉，啊，就把他的什么这个。把李世民的大将什么的调出去啊，就把他的抽走。啊，李世民一看，哇，这样子也不行啊。然后听说李建成要干掉我，他有人通报信，啊，这干脆就啊，这个先下手为强啊。就在上朝的时候啊，李建成用箭去射啊，李世民就没射到啊，就李建成就拿弓箭就把哥哥射死，叫玄武门之变啊。但那个东西。原因就是李世民太会打了啊，手下大将太多了啊，功高震主啊，哥哥受不了想干掉，就没有干掉李世民，因为事机不密嘛啊，有人通报信，就反而被李世民做掉啊，叫玄武门之变啊。这个就唐朝传了二十代啊，然后三百年啊，所以我们讲夏商周嘛，夏大概是400年嘛，商大概600年嘛，周最久啊。中国历朝历代周是800年啊，最久啊，当然有西周、东周又分春秋战国，啊，传三百载啊，就是，
这个梁唐晋的时候梁把灭掉了啊，国号就改了啊，所以唐朝三百年啊，就是历朝历代一定有成住坏灭嘛，然后这个变成五代，五代就梁唐晋汉周啊，集就没有啊，梁唐晋汉周称五代嘛，就有这个有道理了。那唐朝号是怎么会怎么会搞掉呢？啊，就一定有昏君嘛啊，但是最麻烦就有些昏君呢、啊、看起来像明君，那这是最麻烦。这唐朝有一个啊，清朝一个，唐朝就是唐玄宗，就唐明皇，唐明皇好像蛮有建设，没错，一开始很有建设，所以皇帝不能坐太久。但是呢，晚年的时候很昏庸，所以他年轻的时候是明君啊，到中晚期又变昏君啊。那清朝是谁呢？乾隆啊，乾隆不是很厉害吗？是，乾隆是前面做得很好，可是也是坐太久，搞了60年嘛。后面又重新和珅就搞乱掉啊，就是所以专制就这个讨厌啊。专制第一个，专制皇帝嘛，如果皇帝很贤能就运气不错，那如果说昏君啊，昏君继位那怎么那就完蛋啊。第二个，就算你皇帝是明君，跟你坐太久，那后面胡搞瞎搞嘛啊，所以专制的问题还在这里啊。所以这个人类历史上就是本来是专制嘛，在皇帝国王嘛，后来就民主嘛，就开始民选嘛。那你说现在世界上还有一些专制国家，你说中国现在做到死为止啊，这个是打破两任制，那这是走回时代开倒车嘛。人类历史上就是专制嘛，然后变成民主嘛，那中国现在又搞回去又变成专制啊。什么叫专制？我就第一个就是搞终身制嘛，中国现在搞终身制嘛。那终身制，那你老的时候昏庸那怎么办？就是历史的后尘嘛。历史上这边就有了，唐明皇就这样子啊，清朝的乾隆就是这样子啊。历史上很多这种东西啊，所以我们要多读历史，就会多了解啊。那这时候中国中原地区发生第二次的衣冠南渡民族大迁徙啊。因为民族大迁徙，我这边没有写在安史之乱啊，当然也包括这个皇朝啊这些。就是皇朝都是汉人的啊，就是这边有个发生了安史之乱，就是李隆基啊、唐明皇啊或唐玄宗啊，他娶了杨贵妃，杨贵妃是他的媳妇啊，所以媳妇拿来用，那是这不好看了嘛，给他喜欢嘛，漂亮嘛啊，当然一般讲是讲胖胖的嘛，但是皮肤好的不得了啊，是这样子啊，回眸一笑百媚生嘛，然后那你说宠爱杨贵妃就算了，那没关系啊。然后他的哥哥杨贵妃杨国忠就当宰相啊，那杨国忠都不行啊。还有另外一个啊，这个李林甫也不行啊，李林甫就口蜜腹剑了、啊、就是背面好话说尽啊，在你前面好话说尽啊，背后坏事做绝，就是李林甫。那杨国忠本身就不行，所以国政就不行嘛啊。那然后他的外面的将领啊，就胡人啊、杨安禄山啊，掌大权掌军权啊，就一看啊，就用清君侧的名义啊造反，就很会打，他掌握军权了啊，就是整个国家太乱，李隆基受不了就跑掉了啊，后来避难跑到蜀，就四川，然后赶快传位啊，就我不管了，让太子由太子去管了啊，是这样子。但是后来啊，安史之乱平定以后，李隆基没死，又变回去当太上皇了。然后因为胡人嘛，又安史之乱打了半天了、啊，所以中原的确发生第二次衣冠南渡啊，又混血了啊，因为胡人打过来一定混血嘛，一定好看女人我就用嘛，不敢强奸啊，结婚啊就生下小孩叫混血嘛啊，又开始混血了啊，一共有三次啊，然后那个达官贵族啊，又往南跑了，叫民族大迁徙啊，这现在看这个字都没什么，民族大迁徙有什么了不起啊？那个时候不是啊，你说像台湾啊全部跑到移民到菲律宾，那还得了？啊，或者说中国大陆啊，你说广东人全部跑到湖南去，那是惊天动地啊！啊，新疆人全部跑到东北去啊，从西北跑东北，那不是吗？那不是这个超级大事情啊！而且他大迁徙啊，还不是说好好的搬家，不是啊，有些人就死掉了，没东西吃啊，生病啊，天气太冷太热啊，尤其太冷就死掉啊，东西就没有东西吃啊，所以都是。是大迁徙过程当中走一走一看什么路上一大堆白骨头啊，有的还没烂掉什么的，就饿死了，没力气了，被打死了，被抢劫，这都很惨的啊，这都非常惨了 啊然后唐朝就被后来安史之乱以后啊，又发生了皇朝的流寇啊，那皇朝啊
这是农民起义，这个皇朝就很残忍，杀人无数啊，一个皇朝嘛，一个张献忠，明朝张献忠，就皇朝就还好，那时候唐朝出现了几个大将啊，最有名的郭子仪嘛，啊，但郭子仪跟明太祖朱元璋的郭子兴啊，啊，那是没关系啊，郭子仪很会打，郭子仪大概身高很高啊，差不多190左右啊，历史有记载，还有田承嗣啊几个大将啊，稳住局面出来了啊，把皇朝不是曹操了，把皇朝打败，就皇朝下面有个大将啊，朱温。朱温一看皇上不行了，投降啊！他后来又被唐朝的皇帝啊，给他取名叫啊朱温啊，这好像朱的文艺不好听啊，就改名叫朱全忠啊，朱全忠。结果朱全忠啊投降以后，皇朝被灭掉了。结果朱全忠他是带枪投靠嘛，带着兵嘛，结果呢，这郭子仪呢就慢慢死掉了。就朱温变掌大权了啊，这个是就然后掌大权，掌军权，然后。啊，然后就这个又取代了唐朝，所以唐朝这边有20传啊，我们再唱名一下，这个也没有人记得住啊，除了历史学家以外，就大概啊，唐朝历史皇帝是啊，唐高祖嘛，李渊嘛，啊，唐太宗嘛，啊，就李世民嘛，然后这个唐高宗嘛，李治啊，接下去唐东宗啊，睿宗啊，元宗、肃宗啊，代宗、德宗、顺宗啊。宪宗啊，这个漏了一个字啊，敬宗啊，文宗、武宗啊，啊，宣誓，哎，这啊，这些都不念了，因为反正都，古代取这个皇帝啊，这个皇帝你活着的时候，李世民活着不知道叫太宗啊，而他爸爸李渊活着不知道自己叫高祖，都死掉以后啊，所以他们有皇帝啊，有自己的名字啊，那个名字叫这个李世民嘛，然后年号那时候是叫年号啊。这个他知道，自己名字知道啊，年号知道，可是叫做庙号啊，庙号就是死掉以后要人家要祭祀嘛啊，要入太庙嘛，就是跟祖宗一起合葬，然后死掉以后，大臣就说他到底要叫什么祖啊？祖就是开国嘛，祖通常就一个嘛啊，然后宗嘛啊，就会叫什么帝嘛，那是后面就很多都宗嘛啊，就大概就太啊，就是最前面的意思啊，高也是最前面啊，就祖先的意思啊。啊，但是你说有高宗，但没关系啊，因为前面祖先嘛，叫高祖叫高宗嘛，啊，他这个名字啊，像如果很会打仗的那个皇帝啊，他自己不会打了，就他很会攻城略地，我派武将啊，所以汉武帝嘛，打匈奴很厉害，都叫武啊，文的话就是比较文治啊，啊，他都有一些啊名字啊，有些就不好听啊，有些到末代昏君的时候说闵啊，那个闵也不好写啊。啊，闵帝啊，闵宗啊，这些啊，这些有时候不好听啊，啊，有机会我们再讲一下，这些他的庙号大概都代表什么意思啊？但是简单讲是什么文宗、武宗啊，但是如果说真的到庙号，那不是啊，那是几十个字啊，什么什么什么一大堆名字啊，都是很好听的啊，那个名字太长了，皇后也是一样，唐朝灭亡以后啊。就是中国就进入五代十国啊，也是第二次民族大迁徙啊，就是梁、唐、晋、汉、周嘛，啊，但是你说以前有梁嘛，春秋战国、还有唐朝嘛，是都叫后啊，啊，所以南北朝、南朝都叫南嘛，啊，宋齐梁陈嘛，那五代就是加一个后嘛，啊，因为南已经用过嘛，就用后嘛，也不能用先嘛，也不能用前嘛，它在后面，那后梁啊、后唐、梁、唐、晋、汉、周啊，这很多的胡人啊。所以那个前面讲的朱温啊，后来被赐名字叫朱全忠啊，就梁太祖啊，就干掉了唐朝啊。然后这个就是朱温是汉人啊，然后他这边是写，我这边写说他被唐灭掉，梁、唐、晋、汉、周嘛，我们先讲。这五个皇帝，开国皇帝啊，因为有的传好几代嘛，后面就不管了，啊，所以梁的老祖宗是朱温嘛，啊，但朱温这个人就是后来胡搞瞎搞，所以皇帝当久就麻烦，就喜欢搞女人啊，这只要看到女人就喜欢啊，喜欢就随便搞，有的大臣的太太也搞，啊，就搞到什么，搞到媳妇也搞。啊，就后来最后死在儿子手上，儿子媳妇也搞啊，所以朱温就是就喜欢女色，而且
而且不分啊，啊，这个你就找你就找这女人嘛，入宫为妃啊，不是大臣的我看中我也要，那媳妇我看到我也要，啊，搞不好孙媳妇我都要，所以这是个荒淫无道。然后呢，当中啊，这个韦啊，这个唐啊，朱爷自身，我不知道这有没有写错啊，反正啊，他是沙陀人了 啊，所以这是胡人的名字啊，啊，朱爷自身都是从音译过来，但是我们一般叫李存勖啊，啊，他是李克用沙陀人的儿子啊，但沙陀那个李克用没有称帝啊，当儿子李存勖，这个李存勖啊，就是我们电影写赤马啊。啊，十三太子啊，他有十三个啊义子啊，李存勖啊，都会打仗啊。李存勖就是历史上记载他很会打啊，这种有点天下无敌啊，沙陀人啊。然后那个梁唐嘛啊，他是唐啊，晋高祖是石敬瑭，也沙陀人，所以我们就说儿皇帝就从他过来嘛，因为他那个时候本来力量不够，然后他又找契丹人啊帮助他打这个唐啊，然后他就答应个燕云十六州啊作为代价啊，所以契丹说好，你给我十六州我就帮你打，就把唐干掉了。那燕云十六州其中一个云州啊，燕云十六州嘛，燕州云州啊什么什么州啊，其中一个云州就台湾那个布袋戏云州魂丢带路家啊，就魂云州大儒侠石彦文啊，他就云州人，就山西嘛啊，所以史彦文根本不是台湾戏嘛，就是中国戏嘛，就是讲那个五代十国的燕云十六州的啊，山西大同的云州，那就是大陆戏嘛，只是发音是用台语发音啊。然后梁唐晋汉州嘛，汉就是刘知远，也是沙陀人，你看连续三个沙陀人。然后后周，太祖啊，这个漏了一个字，太祖他叫郭威啊。那我们讲那个后来的赵匡胤是黄袍加身啊，不是第一个啊，第一个黄袍加身是郭威。啊，被他的部将黄袍披上去啊，你就是皇帝啊，刘吉利的，就是你了啊。所以后面赵匡胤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他的部将说：“哦，前面郭威这样搞，我们也这样搞啊，这我们也把你黄袍加身上去啊。”但其实都讲好的啦，历史上说黄袍加身是讲好，自己怎么会不知道呢？沙陀啊，这什么叫沙陀？是中亚啊，古代啊，古代中亚就新疆，在一直过去啊。西突厥啊，突厥这也是匈奴的一支啊，东突厥、西突厥，西突厥就到中亚了嘛，东突厥还在新疆那边嘛，的一个部落啊，曾经依附于唐朝跟吐蕃啊，曾经吐蕃就是西藏啊，西藏那边啊，进入代北啊，势力壮大和形成部落国家啊，那他下面又分又管什么，又管鞑靼人啊，鞑靼也是到处跑啊，连苏联都有，被苏联欺负死了啊。契丹人啊，现在当然还有了，但是现在都不叫这名字啊，都是后代子孙吐谷浑啊，这不叫吐谷浑，吐谷浑了，党项人啊，党项人还有啊，你像现在还叫党项，只有这个还叫党项人啊，还有汉人等等。在中国的五代十国时期啊，与契丹人共同成为中国啊北方地区最有主要的势力啊。那至于说五代嘛，梁唐晋汉周啊。但是呢，啊，他这个梁唐晋汉周意思就是说，他并没有统一中原了，还是有些小诸侯国啊，所以叫五代十国嘛。五代梁唐晋汉周很清楚嘛。可是搞个什么叫十国，就是一小国嘛。所以五代十国啊，就说有什么吴王啊，就是大部分都是中原偏南方啊。吴王啊，就像那江苏浙江那边杨行密啊，南唐也是江南啊，江苏那边的啊。李绅啊，但是李绅倒没什么名，他的儿子就有名了，叫南唐或者李煜啊，大词人啊，就不会治理国家，很明显是春花秋月何时了，往事知多少，故国不什么不堪回首月明中啊，大诗人大词人啊，因为中国是啊，最早是诗经嘛，然后楚辞嘛，啊汉赋嘛，唐诗嘛，啊这边就宋词嘛，元曲嘛，啊，明清小说嘛，是这样子一脉相承的嘛。然后前蜀王建啊，后蜀孟知祥啊，孟知祥他的儿子很有名，叫孟昶。孟昶他的太太啊，这王妃啊，是叫做哎那个什么一下叫，就是长得很漂亮啊，后来
被统一以后啊，这又被国王拿去用啊。然后楚国马英啊，明王王就福建啊，福建王承志啊，吴越也是浙江那一带的啊，前刘这个是念刘啊，今南就湖南那边啊，高季兴啊，南汉啊，刘盈、北汉、刘明远啊，所以这边是最乱啊，所以是南北朝是最乱了、啊，因为又有汉人又胡人啊，还有这个56国啊，所以我这边是尽量把讲的简单，这段是太复杂啊。不晓得这样讲大家听不听得懂啊，所以我们这集讲到这边啊，接下来因为后面还有几集啊，这个还有一部分啊，大概就讲完了，所以这个三字经啊，就是让小孩子知道啊，这中国什么叫中国文化，中国历史啊，相关的有点简单百科全书、啊、但是这些字啊谁看得懂啊，啊就是看老师怎么教嘛，但老师可能讲不清楚，我这边就是啊，就是把它的来龙去脉，所以我这边用很多典故啊，很多的辅助说明啊，再配合我口头上的讲解啊，让大家对这个三字经啊，它的弦外之音啊，来龙去脉啊，它的零零总总啊，前因后果啊，这些就是比较了解啊，这期讲真的。